型，是 A 型的，啊，不过这个报告里面写的是 B 型的，啊。嘿，啊，这就是子彤的报告无唔对啊，啊是讲这血型那写唔对啊。这军官，来，你叫你一定回来，这病人那有可能犯这款错误啦？公公是，公公是子彤，因为伊的身体受到这么大的状况，所以都连伊平常时的习惯拢改变了，伊的人。根本拢变一个款。子彤，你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先我去咗香港了后，你居然变一个款。而且更加奇怪的是，颠倒伫个疗养院的白衣，伊的行为、伊的动作，愈来愈亲像子彤。其实有一件代志，我唔知影是不是应该讲。什么代志？是跟阮子彤有关系的小。伫个子彤人昏去上病医进前，廖凯宏约我，啊，阮咧讨论甲子彤有关系的代志。廖凯宏，伊跟阮子彤早都已经缠无到水无流啊！伊搁困着子彤要做啥？敢讲伊搁想要回来跟阮子彤哥哥争宵？阿姨，我一开始嘛咧怀疑伊用意，也毋过经过阮详细讨论了，阮拢认为。自从魏宏刚回来了，个人变甲足奇怪。总共一句，我拢认为今麦子彤，唔是真正的子彤。是，下面叫做今麦子彤，唔是真正子彤。你今麦是伫干嘛？口吹气哦。阿公，我今麦无咧甲你讲生肖。嗯。反正我就感觉伊规个人拢唔对啊！我。是啊。都连乖在疗养院的莹莹，拢比子彤更加关心我。阿姨，你嘛感觉白莹莹果然变一款？是啊。那恁你讲感觉，怎么踮在咱身躯边的子彤，做成像白莹莹，啊，颠倒是疗养院的白莹莹，做成子彤的？对哦。迄莹莹迄天，伊为着要维护我，伊阁跳出来，阁拼命呛声，啊！落尾啊，伊阁翻过头来安慰我，这根本就是阮子彤平常时会做诶代志啊！啊，毋过迄个时阵，我是了解讲，莹莹因为失去记忆，所以伊才会改过自新。即摆想起来，可是伊两个人若是真正身份交换。伊会保护我，这是因为，这是伊的本性。因为在伊的心肝内，伊知影我就是伊上重要的妈妈。按你讲啊，规个代志就合理啊啦。我即马要去找伊，我要叫伊，给咱一个交代。啊，即马金玉在花园。魏子彤，我即马来去问伊。阿姨，你等下啊，你较冷静啊。魏子彤即马有真可能予人调包去，你叫我是要怎冷静啊？来，说完，来，我跟你讲，虽然讲啊，这个代志啊有真济疑点，也不过，迄拢是咱家己的推论啊。就算讲你即马去找伊。啊！你若提袂出证据啊啦，会当证明你讲的是对的，对不？你打草惊蛇，等到予有心人啦，有时间来应对。所以咱即马绝对袂当自乱脚步啊！啊！阿爸，咱到底即马是要安怎做啦？即马既然你怀疑，伫疗养院迄个白莹莹就是子彤。但是嘛，一定要先保护伊。门内无关啊。今嘛唯一会当证明的方式，就是验 DNA。阿祖，那熊熊讲着要验 DNA，
伊敢袂是发现啥吧？阿公。是在讲啥？啥物要验 DNA 啊？哦，我是咧讨论哦，医生的建议啦。医生建议讲要替你做基因治疗啦。即讲到 DNA， 啊，这是一种积极的治疗方式啦。啊，毕竟要做治疗的人是你，所以妈妈是想讲要尊重你的意见啦。啊，你家己，你想要试看卖无？哦，基因治疗哦，我嘛无着癌过，我嘛唔知影迄是啥物疗法啦。总之，若是知影，你的时间剩无偌济啊，伊得完成你的心愿，马上娶你啊！一旦完成婚礼，这代志唔是拢会顺你的意啊！既然头拢说啊，我一定要完成我的计划，抢时间把世界集团摕到手。子豪，你是安怎？是不是过得不爽快啊？什么疗法哦，嘛唔免做啊啦。我袂，我拢还袂跟你结婚。我嘛要完成阿公，你想要看到我家人地摊的心愿啊？春春，我摆伫街头摸家人地摊，我嘛买一个轮椅家人地摊，但我还阁有体力进前，你赶紧替我甲阿公争取，甲咱的婚礼办办的啊！那无我就买治疗啊！你为着要跟我结婚？干嘛要放弃治疗？因为我不想要你未来对结婚的回忆有任何的危害吗？现在请你成全我，想要做你上水的新娘的心愿吗？阿公，妈。在我离开人世之前，让我去体验幸福的滋味，这是我最后一个愿望。你现在就是不肯答应，还是讲，恁家将军娶我了后，伊就随死无啊？所以恁都不甘意？无，你即马是咧讲啥啦？阮无安尼想过啊，而且。将军这么爱你，他哪有可能不愿意娶你呢？这是啊，是时机的问题啦。我无想要放弃啊，所以我是希望你会当健健康康做一个上水的新娘啦。不可能啊！将军，你不是这么久有说你最爱我，现在只要你一句话，我就会当欢欢喜喜做钟太太啊！这样就算我死。我嘛没有任何的危害吗？来，子彤，你醒起来了，哦，来，谢礼，来，子彤啊，你莫阁哭啊啦，我看你安尼哭，我的心嘛就疼的，我当然上爱你的啊。不管你的人生还剩多少日子，等我，我会一直爱你，到你人生的最后一秒。哦，将军讲了无唔对啦，吼、哦，你莫搁哭啊啦。将军的意思是讲哦，叫你唔通放弃，吼、哦，啊，婚礼的代志，咱家豆豆参详啦，吼、哦。
子彤，你乖啦，先莫这样艰苦啦。啊，若无，阮大家看你安尼，阮嘛对你艰苦呢。你放心，啊，大家拢这么听你，一定拢会给你斗三工，让你完成心愿啊。对对对啦，金玉哦，讲了无唔对啦。爸，啊，你唔多讲一下话咧，你无看到子彤已经哭到安尼啊？你唔多和子彤一个回应咧。阿公，哎呦，啊，子彤啊，你即句阿公哦，叫到我哦，足心酸的，你知无？阿公哪会当目睭金金，看你安尼骨折治疗啦？哇，阿公哦，就替你也阁将阮做主啦。恁明仔载哦，就办结婚。哦，柯大师，这当然啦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哦。阿公绝对是讲会到做会到的人。所以，我还当做新娘啊，我还当给侯中军啊，我明仔载就要变成钟太太啊！阿公，阿公，多谢多谢阿公你成全我，多谢阿公。子彤，来了，我先扶你去困，好。你今仔已经开伤侪亏来了，来，我上水的离婚车。阿弟就对我好，啊，为着明仔载婚礼，够刷来治疗，你才有上好的体力。啊，那婚礼代志哦，得靠我、阿公、阿哥、阿姨，阮用上紧的速度去烦恼。你只要保持上好的你，参加明仔载婚礼就好啊。就国庆无，为着要甲亲属鉴定报告做精准，我用敲电话请国庆爸来一撮。伊一定爱来的啊，因为子彤甲莹莹，一个是我的查某囝，一个是我的查某孙。若是摕我，还佮恁阿公的检体去做鉴定，这一定袂准的啊。听你来讲，我想用解决我心肝头一个疑问呢。我拄则去花园找子彤的时阵。我看到子彤，甲万新敏的手牵掉嘞，而且足激动，大声咧甲伊喊：“你根本无要管我的死活！天下间哪有你这款心怀手乱的妈妈？”你讲子彤叫万新敏妈妈？是啊，我本来佫了说我听唔对，啊，即马规件代志喺头前后壁拢甲串联起来了，都拢通啊嘛。咱即马即个子彤，就是莹莹嫁，而且伊阁想袂到讲家己竟然去得着癌症，而且着急要向伊妈讨救兵啊！啊，所以啊，安尼就证明咱的推论是正确的啦。即、這个假的子彤啊，甲即个真正的子彤啊，交换外表，还阁有身份，好即个啊！真正的子彤啊，代替伊伫咧疗养院受苦，